来，哦，大，结，你看一堆，我还说了，哈哈哈，哇，这个太久我不要。 来，大的玩意儿，第一次是那个石头蟹，个子蛮大哈，我收了。这么几个，所以也是那个第一个轮螺。哇，这个大！哇，够大！还背着一个什么？真的都掉不下来。这个螺很老，你看这个螺够子大。我呢？那个干脆给搬起来，不搬起来，那等一下把那个螺给剪了。 我又带切皮过来。哦，这边又一个，哈哈，又来喽，又来了一个了。哦，你往里面装，别钻了，我收了。这个一个是蛮大。 哇！我按住了，不好意思，好大的石头蟹，你看，收了，你看，捡了这么多了。走，前面再走。 下面有什么东西？你看，有东西。哇，是龙虾吗？可能是龙虾。龙虾。哦，哇塞！哇，你缠到这么深的？ 哇！哈哈，说了一次龙虾了，好了，收了。我手边摸摸看，还有没有？哇！走，哦，没有。 那个轮丘啊，动一下给我发现，跑不掉，抓了一只轮虾。好的。现在已经涨潮了，我不找了。